大家好，我是查克医师，欢迎来到查克医师的留个大小事。欢迎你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把想了解与耳鼻喉科相关问题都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达文西手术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打呼不等于睡得又沉又香。如果你尝试过改善睡眠，但依旧睡不好或醒来感到疲惫，其实打呼比你想象的还要危险。那打呼是不是就等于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？其实并不是画上等号的。通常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呢，大部分都有打呼，但是有打呼的人呢，不见得一定会有睡眠呼吸中止。那是不是光打呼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对健康就不会造成影响呢？其实不是的。目前有一个最新的研究指出，打呼它会造成整个上呼吸道的震动，这个震动的能量可能会传到你的颈动脉。长期来讲，颈动脉的震动可能就会造成血管阻塞，所以单纯的打呼也是有可能造成血管阻塞的问题，影响到健康，所以也是需要治疗。